在外地久了，体验过不同文化和生活，眼界开阔了，对生活的要求也不再一样。但怎么变，对远方的家还是一样想念。妈，我回来了。儿子，莆田跟你一样成长了，这里依旧美丽亲切，但现在那份宁静更添一份繁华。那份自然更多一份都会气息。今天的莆田是我的家乡，更是我的理想家园。家从此更美好了。